被女人拉下神坛的男星，个个从完美偶像沦落为衣冠禽兽。第一位吴秀波，曾是荧幕中好男人的代表，却因为婚内出轨被小三敲诈，人设崩塌，从受追捧的帅大叔沦为渣男，电视剧综艺都被删得一干二净。第二位黄海波，在事业巅峰因为桃色新闻跌入谷底，即使后来说他是被陷害的，也再没有出头之日了。第三位华晨宇，出道后一直走纯情人设，却突然被曝和张碧晨未婚生女，人设瞬间崩塌，和女嘉宾说句话都脸红的他，竟然已经当爹了。第四位罗志祥，巅峰时火遍两岸三地，却被前女友周扬青曝光私生活混乱，同时拥有多位女友，成了时间管理大师。第五位王力宏，王力宏一直是娱乐圈里的优质偶像，却因为离婚事件被前妻揭开真面目，私生活混乱，出轨，冷暴力，没想到我们竟被他骗了这么多年。第六位于晓光，娶了韩国女神秋瓷炫，借着妻子的名气在韩国大火，没想到他私下里和美女举止亲密，事发后还要老婆出面澄清。第七位文章，本是炙手可热的当红小生，却因为出轨姚笛被千夫所指，而且当时马伊琍正在为他孕育二胎，他却耐不住寂寞在外偷腥。第八位印小天，先是被编潇潇曝光动手打人，恋爱后又遇人不淑，被前妻骗财骗色，如今沦为十八线演员无人识。第九位高云翔，2018年突然被爆出桃色丑闻，虽然不是犯罪，但出轨是板上钉钉的事。出事后董璇变卖家产为他东奔西走，事件平息后才决定离婚。第十位许志安，和郑秀文分分合合许多年，才终于抱得美人归，没想到结婚后他也不老实，酒后出轨被拍个正着，真让人恶心。难道娱乐圈就没有好男人了吗？